哦，说一下这个北约，你们跟北约的这些盟友到底会出去什么？我们已经说过了，北约的防护部队已经被启动了，而且美国会把一些士兵送出去。现在到底多少美国士兵参与北约这个启动士兵的一些行动呢？那么还正在跟北约沟通，看看他们的回应团队到底是什么样子，他们要去哪里。我没有更多的可以告诉你。你有另外一个问题，对不对？那些问题就是你们跟你在这会议上到底要说些什么呢？你们会要求什么？Second defense ministerial now, in light of this issue, 我觉得这是我们第二次会议而且这个是非常紧急的一个时机，因为这个战争已经发展了两周，已经进入了第三周了。我们不知道下周会有什么样的发展。不过，当然，我们可以预测到我们的国防这些人会认真的说一下他们在做些什么。怎么样可以加强自己的防护。那我们也要保证我们大家都了解现在的威胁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而且我们说都是想来遵守我们对于北约的责任。你们什么是最关注的一个目标呢？我会让北约还让我们的国防局长说，这个是他的会议，他的这个任务。那当然，我们的局长是非常高兴去，而且非常高兴跟其他的这个国防局长见面，不管谁去。我们知道我们要讨论太多了，有太多正在发生。而且现在我们看见这个盟国呢是更团结的，是最重要的。那再次说一下，我们需要说太多话题了，不仅是乌克兰所发展的事件，而且这些盟友往后怎么样走，包括北约的国防士兵。这些呢我们都会讨论后面。好，我想问一下关于韩国朝鲜的一个问题。我看见他们这周在试验导弹这方面做了一些行动。我想问的就是你们做出什么样不同的行动呢？就是你们在走出这个新一个步骤之后有什么样的一个改变？我们改变了什么呢？就是我们在黄海做出了更多的监督，INDOCOM 增加他们导弹的这个戒备。我们也了解他们所做的行动。好。On cold response, which you briefed on Wednesday. 我说一下你周三所做的一些宣布。俄罗斯跟 Norwegian 说过了，他们不会送士兵，而且我们看见俄罗斯的战斗机呢，这些喷射型飞机已经飞入了这个瑞典的一些领土，还有 Baltic 大海。他们是不是害怕，还是他们希望惹其他人？好，那他们可能是做出了一个，那我们也要做一个军事演习。我们已经说过很多次了，这是一个国防的一个防护的一个演习。我也是前几天说了一下我们到底要做些什么，这些海军到底要做些什么。我们是明确的跟大家做一个沟通，因为我们觉得没有任何人都没有原因觉得这个是一个威胁，特别是俄罗斯也不应该觉得这次军事演习是威胁他们的。我们现在也没有什么情报说我们这次军事演习会有一些威胁。几分钟之前你说过了，你不想说一下具体关于国防的一些信息。不过当然很多这方面的一个信息已经被公布出来了，有些这个应该是针刺，还有这些导弹我们都知道已经被送出去了。所以我想问的就是，乌克兰怎么决定什么可以公布出，什么不可以公布出来呢？
那我们其实，在普京开始这个战争之前，我们就非常一致的做出我们所有的行动，就是我们一直说过了，我们给乌克兰给乌克兰一些武器。不过我们不能具体说到底有什么样的武器，我之前没有说过，我们今天也会这样做。你可以了解为什么我们觉得，我们如果跟所有人说，我们到底给他们送了什么样的一些武器。他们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些能力，如果乌克兰想说一下他们到底有些什么，他们正在有些什么，他们可以这样做，不过我们不能，我们不能这样打击他们，这个不是正确的。这是普京我们一直以来都说过普京的行动，不过我们也要看一看我们也要保护一下乌克兰士兵的这些情报安全。好，一个问题我想问一下白俄罗斯的问题乌克兰的政府，乌克兰的官员警告了说白俄罗斯可能马上就要侵略他们，这个是今天下午所做出的一个宣布那你说过了他们没有什么样这方面的一些行动，所以我想问的就是你要不要回应一下，你怎么可以回应一下乌克兰官员所说的话呢？我没有办法回应，我只能告诉你我们看见了是什么，我们并没有看见白俄罗斯士兵要做出什么行动。这个我不是想说这个不会发生，或者这个不可能发生，他们有可能换个方式来参战，不过我只能告诉你我们现在看见了些什么。好，其他这些乌克兰的官员他们说他们杀死了第三个俄罗斯的将军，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这个到底有没有发生，而且你可不可以说一下这个对于俄罗斯的士兵俄罗斯的攻击有什么样的一个状态，我不能评论。 Tony Capaccio Dan, did you just call me?你有没有叫我？我叫你了 ，Tony。不好意思，我错过了。好，两个问题，一个是关于预算的问题，另外一个是关于防空的一个问题。总统刚刚不好意思，总统刚刚签了一个，提出了一个一万亿美金的一个协议，其中呢35亿美金要送给乌克兰。我想问五角大楼可以多快速的把这些全新的设备送给乌克兰呢？我不能走在这个过程的前面，我可以告诉你，就像我们之前所说的，我们其实还在送上次给他们的这些帮助，我们当时花了3.5亿美金给他们送武器，我们还在给他们送这一批武器，我们这24小时呢还在送，我们明天呢，下面这24小时我们还会送。当然，就像我所说的，我们继续会给他们提供给乌克兰提供更多的保护，我们越快越好，时间越长越好。这个也包括了总统签署这个法案之后呢，我们会给他们送这些更多的帮助。总统也说过他要签署这个法案，不过当然我们是非常高兴可以有可以看见这个法案被签署了，而且我们不用继续来害怕这个不会被通过。有没有更多的问题？好，多谢大家。